今天又来沃尔玛了。我原本想说这个整桶这个，我同学以为是拼图，结果是那个爆米花，哦，结果是爆米花，好像有人打破了，露出来，我才知道原来这个整桶的是爆米花。我同学还以为是万圣节的拼图。我刚刚在视频里讲说我以为是万圣节的拼图，我说错了，我是要说我以为是圣诞节的拼图。这边的可乐很便宜，这边是蔬果区，我刚在这边买了生菜、小黄瓜、甜椒，还有蓝莓，还有牛油果。前面那个是自助结账，这是我上次拍的 gift card。去结账了，这边全部都是巧克力，瑞士莲巧克力。我上次已经在 Costco 有买了。我妈真的非常的大，哇，这里想买哦，可是我今天没时间了，下次来。可是我在美国真的是没穿过毛衣嘞，我来美国这么多年我都没穿过毛衣嘞，不晓得，我都不会觉得很冷，所以我在这边买毛衣可能也穿不上吧。可是我觉得这一件好可爱哦，
就变得非常的不怕冷。我回台湾的时候，我都是冬天的时候回台湾，我都穿短袖，很多人都觉得很不可思议。卖好多东西哦，而且样式非常的多。下次我如果自己来的话，就可以好好慢慢的逛。因为每次来都好赶，时间都很赶啊。Thank you.